戒酒课堂，这里最专业的戒槟榔、戒烟、戒酒知识。关注我，让你戒除各种不良嗜好。每到冬天，周围感冒咳嗽的人就多了起来，呼吸科门诊前也围了不少前去看病的人。虽然我们都知道感冒咳嗽要去看病，也知道要吃药打针，可是咳嗽的时候应该避免接触什么？这一点恐怕很多人并不知道。一、辛辣食物，花椒、辣椒等辛辣食物会引起咳嗽，因为辣椒中辣椒素刺激到引发咳嗽的神经末梢，吃辛辣食物时还会刺激咽喉部的黏膜，引发咳嗽。食物进到胃里也会随着胃的反流而咳嗽。二、海鲜食物，海鲜属于一种蛋白，所以有人吃了之后会皮肤过敏。其实吃海鲜引起的呼吸道过敏也很常见。对于感冒咳嗽的患者来说，此时的呼吸道很敏感，应该避免吃海鲜。三、花生坚果，花生本身也是一个过敏源，和海鲜过敏的原理一样，因为它当中含有的蛋白质对某些人来说会过敏，咳嗽的人也应该避免。四、各种烟雾，首先是香烟烟雾，它含有很多的有害物质，对呼吸道产生刺激，对咳嗽的人来说，吸入了香烟的烟雾会加重咳嗽。欢迎留言评论，今天说到这儿，关注我，每天为你分享最专业的戒槟榔、戒烟、戒酒知识。